Hello，小朋友，我是小佩老师。还记得我们刚手上的是什么吗？对了，刚刚我们手上的就是华文课本的单元五值日生。小佩还记得值日生是什么吗？对了，值日生呢就是帮助老师啊，当天值务的小朋友，老师的小帮手。OK，现在呢我们就开始来做他的练习。所以呢，在做练习之前呢，我们要准备的有什么呢？有练习簿、铅笔、橡皮擦以及彩色笔。OK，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来做练习啦。OK，小朋友，现在呢，我们已经拿出练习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直接打开第33页，上面写着"练习时期，练习时期"，然后写上你们的姓名以及今天日期，姓名以及今天日期。OK，好，然后我们就一起来看下面 A 写一写，A 写一写。OK，在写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看下面有什么字。OK，第一个呢就是又，OK，第二个呢就是直，OK，小朋友你们看到这个图片还记得吗？老师说过，baby 就是幼儿，对不对？幼儿的幼，幼儿的幼，就像你们现在小小，你们也还是幼儿，就是很小还很小的意思。OK，幼儿的幼，幼儿的幼，幼，OK，第二个呢就是值，还记得吗？值日生的值，值日生的值，OK，值日生呢就是负责当天值日的小朋友，就是老师的小帮手。值日生的值，值日生的值，OK，所以呢，现在呢，老师要你们拿起你们的铅笔，OK，跟着这些虚线呢，把这两个字完成它，OK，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 B，比一比，圈一圈。OK，B 比一比圈一圈。OK，现在呢，你们看到这里有两个图片，对不对？OK，当我念到这两个的时候呢，你们就来看，OK 是什么图片呢？是要把哪一个字跟它圈起来？OK，第一个呢是书包，书包；第二个呢是椅子，椅子。这样呢，小朋友它是书包还是椅子呢？你们看一下这个图片是书包还是椅子？OK，答对了，是书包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书包圈起来，把书包圈起来。OK，第二题呢是什么呢？啊，第二题呢是桌子还是黑板？是桌子还是黑板呢？是桌子还是黑板呢？啊，答对了，是黑板，黑板。所以呢，小朋友，我要你们帮我把书包和黑板这两个图片呢，跟它涂上颜色，跟它涂上颜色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一起打开第34页，34页，OK。现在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 C，查一查，C，查一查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连一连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连一连，小朋友，你们看到这个是什么吗？对了，这个就是小桌子，小桌子，OK，就是你们拿来写字用的小桌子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们有看到吗？这张桌子有很多很多的点点，这些虚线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老师要你们帮我拿起铅笔，然后跟它这样子跟它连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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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，跟它连好了过后呢，就拿起你们的彩色笔，帮我跟它涂上颜色，OK 吗？小朋友，今天我们的课就上到这里，记得完成你们的功课，拜拜。